大家好，我是杨。随着杨
大家好，我是易阳。人上了一定的年纪，关节就不好了，有时候走路疼，不走路也疼，弯腰也弯不下。很多人都觉得这是上了年纪正常的，其实不是这样的。如果你平时注意一点会更好。有些人的膝关节30或40岁的时候不好，到了50、60岁，膝关节反而比年轻的时候还好。这个经验总结下来告诉大家，第一就是要动，就是要把所有的关节都要把它拉开，一定要活动，每天都要活动。这个对于关节的保护是非常有用的。如果你站着活动感觉腿疼，可以坐下来或者躺下来。躺着练习膝关节没有负担，我们来分享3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是两脚尖尽量向上翘，膝关节要拉开，腿要绷直，上翘到最高点，这个姿势保持5秒钟，然后返回。可以一只脚练习，也可以2只脚同时练习。这样动的时候，我们腿部的肌肉也会有力量。这是第一个动作。第二个动作也是仰卧练习，将一条腿抬起，脚尖向上勾，脚跟抬离地面大概有1脚的距离，在这个位置同样保持5秒钟，缓慢的返回，脚尖放松，然后再换另一条腿交替做这个动作。一定要注意脚尖用力向上勾。除了锻炼以外，第二点就是吃什么呢？一定不能少了蛋白质，还有食物中的矿物质和维生素都不能少，因为你的关节都是靠肌肉来牵拉运动的。如果肌肉没有了，这个关节的活动保护就不行了。肌肉有力量，除了练以外，还得给它营养。平时要吃一些蛋白质高的东西，比如肉类、鸡蛋等等，这都是我们平时能够接触到的食物。刚才的动作还没说完，第3个动作是仰卧练习的。屈膝，两手抱住小腿，将大腿尽量向腹部靠近，另一条腿要绷直，这个姿势保持5到8秒钟，将手放开，腿伸直。接下来换另一条腿练习。平时不减肥也不要总吃蔬菜，可以适当的吃一些肉类，因为吸收利用最好的一个蛋白质来源就是肉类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有喜欢我视频的朋友可以关注我，我是易阳，咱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我是易阳。在我们的手上有一个清肺穴，经常按揉就能够清肺泻火，提高免疫力。打开手掌，大拇指下面是明显凸起的，比手掌其他的位置都要明显高一点。这大拇指下方这处突出的位置就是大鱼际。从经脉循行的角度上看，只有手太阴肺经是循行到这个位置的。它是肺经的营穴，说营主身热，主要是用来清肺经的热。经常按揉可以有效的缓解肺经的风热症，比如咽喉的红肿、咳嗽、吐黄痰、平喘，这都是鱼际穴的一个主要作用。它好比是我们手上的清肺按钮，每天按揉几分钟就有助于化痰止咳，排出肺部浊气。大家好，我是易阳。这期我们来分享一个